这个是一个草药，是天然止疼药。我们看一下，这长得很大，我要把它弄下来了，因为我这里种了那个楚黑米。然后我们仔细看呢，这里有一颗，这一颗和这个是不一样的。光看叶子，它是这样子分叉，但它是这样的。好，它也有分叉，它也有，但是跟这个是不一样的。它的花也不一样。这个呢是可以，剪下来洗干净，加水打成糊糊，然后过滤。它那个浓浓的汁呢，就是煮到很干很黏之后，抹在烘烤纸上面烘烤到它干。然后把它打成粉，装成胶囊，那就是天然的止疼药。今天采了一些，这个是红梅今年的状况，比去年好多了，因为我打了一下，这不叫打枝吧，就是把那个专业术语忘记了，就是把这上面这个顶头打掉了。就好像我今天就打了一样，看这些就打掉了。那有些都长很高了，你看这个我打了，这里有差不多有60公分那么高了啊！因为这个是长到别人家了，所以就全部给我剪下来了，因为伸到外面去，伸到对面去了。就是这个就基本上是40公分吧。40公分、50公分不到。那这些叶子不用丢，采下来可以泡茶喝。那让它晒干、风干，都可以保存泡茶喝。打下来的目的是因为这个呢是新的，今年的，所以它不会结果。那么等到它明年，它会分叉，它会长出很多个。我找一下，就像这个是我去年打下来的，也是打头了，把这个头打下来的，它就长出了3个新枝，那就结的更多。如果你不打，只有1个，你把那个头打掉，它会3个或者是2个，或者是2个。这样子为了明年更多吧，1个变2个，1个变3个，所以就会出现这种状况。像去年的话，根本就没有的，没有几个呀。我们说说这个黑莓，这个黑莓也是今年硕果累累。你看这都是，它基本上这是新长出来的，它到明年呢，它就会从这里长出来，这里长出来，这里长，这里都会长。然后就像我们看这样子，你看这一节长了然后这个也长出来，这个也长出来，这就是1根而已。所以这一颗就1个枝干就长了那么多，真的是很棒。可惜这个断掉了，哎呀，这个可惜断掉了。我插下去都会活的，我就不插了，因为它已经很多了。好，这是今天的，该回家了，已经12点多了。看一看燕子，好漂亮。我早上已经采了1次，现在又开那么多。这个叫 Malve， 它是治疗咳嗽的，花跟叶子都可以。好了，然后就是收花或者采叶子，你看都是花，没什么叶子，我叶子就没收它，我就采花。
好看吗？它很多，你看它全部都是花蕾，开了一批一批又一批的。这一株是2岁了，然后这个是今年的，还没到。它也已经会开花，它很会开花，它会过冬，它是每年都会开。像它新生的吧，就一个杆子上去的，就只一个。然后像这个呢，它出来很多个头，看吧，就是这是一颗哦。我们再看一下今天的百合花开了，这个要开了。这是红色，这是白色的，很漂亮，漂亮，真的很漂亮。OK， 好，我们来采花，一朵很奇特的花，双胞胎花，看到吗？这里，这样子的。它上次我那个双胞胎我有看到过，但是这种双胞胎，这是连体啊，连体，连在一起的没见过。很好看。好，我们来看看那个峨眉果。峨眉果要采了，它都熟了，蹦咚蹦咚往下掉了。你看地上都掉了那么多了，得赶紧收。今年因为它长太多了，然后就个头比较小，然后它也不是很红。我们把它收一收，你看那边的都要全部要掉了，往下掉了。然后这个花好看吗？这个花多好看，粉粉嫩嫩的。这个开了很多，都谢了，让我剪了。你看这峨眉果，赶紧收，赶紧收。采了满满的一盒，很重。花，这是刚才采的，然后这个是早上采的，还有这是昨天采的，是这是之前采的，前天采的，要干了。这是洋甘菊的种子，那个黑黑的，这个是，这些都不是，这些不是，就是这种黑的才是。这里有很多了，3朵花吧，大概。神啊，你看顾他们，虽然有冰雹，有雷声，有风，有雨，但是你看顾他们，慢慢的好了哈，没那么厉害了，对吧？你看顾他们，他们是你给我们的产业，是你给我们用来荣耀赞美你，用来认识你的。是的，感谢你。感谢你，过去了。感谢赞美你，感谢赞美你，感谢赞美你。对。